所以你没办法跟大家一起在这个河道上面不推，差不多，请大家这种这样的原味整理。哇，顶级王美店，这就是高楼面，这比我昨天吃那家还好吃嘞。这辣椒看起来蛮辣的，拿一根来吃。新的旅馆一定要换第二家，这是应该是我会在越南住最贵的一次等，但这一间住下来大概要1000块左右。为了河景，我拼上一切。哦，很不错哦，很不错哦。它明白很佛心，10块、15块，然后20，超便宜的。对，住在阳台这个一晚上1000块，哇，很佛了吧？这样还有游泳池，哇，很棒哎！今天我住的房间在那里，哇，还有上楼视野真的很好。哦，哇，隔壁这个竹篮屋也，这个竹屋也太舒服了呀！泳池很可爱，是搭在房子的下面。哇哦，竟然这么深！都灭顶了我。早上也蛮不错的，如果你要特别的餐点都可以，是不用钱的那种高楼面啊、火腩面啊，还有想到的很多煎蛋啊、和面包，对，哇，看起来不错吃。早上有牛啊！在我准备要去上厕所的时候，看到了窗台边有野牛，喂牛啦，太兴奋了，赶快跑出去。他们现在在对面，在吃草东。有点不稳，有点难骑。哦，这个桥应该要停一下，很美啊！对，今天我们要走去那边搭秋盆江的游船，看那边开始华灯初上的起来。哦，这乐色多，乐色很多。惠安市场基本上就是想要买杂货、纪念品店，这里通通都有。哇，这好酷！还是现做的。这边就是秋盆江的游船，高停在这里。哦，越热闹越漂亮。现在河的两岸都是这个景致，太美太美。哇，晚上的打光之后的惠安整个不一样，真的是越夜越美丽。打那个灯笼啊，整个城市的氛围哦，变得很像法国街头，很美很美。哇，顶级王美店在这里，原来都没人，现在爆炸多。你看我后面的人，超多女生。这是名副其实的王美店了，这一杯就这一杯，嘿，很漂亮吧，很精致，还有一朵荷花在上面，这就是用一些传统的天然的植物，然后用出来的像青草茶或者什么酸酸的，应该有加柠檬，18000块，那个青草有点凉凉，但是不是我那个青草茶的那种凉味，我觉得蛮好喝的。我们接下来吃的这间店呢，是我在 Google Map 上就意外滑到那个评价非常高，蛮有家常味的，蛮路边的一间卖高楼面的店。这就是高楼面，高楼面我们先吃原味，也跟原广南面一样，只要上面没有扒那么浓的酱汁，那个米香蛮强烈的，是有点湿润，但是又有咬劲。这比我昨天吃那家还好吃嘞。硬要讲，我觉得这些味道跟台湾超像的，我这米超酥的。哦，炸得很香。这个一盘6万块，他说是当 dumplings， 上面炸得像油松丝，里面包的是虾子，应该还有肉哦，看起来美美的。调味很像水晶饺，皮本身哦，还有韧性，比较透亮，所以它河粉皮，但油松丝味道很强烈，皮的味道很强烈，肉味就还蛮重的。这辣椒看起来蛮辣的，拿一根来吃。好辣！哦，很辣，很辣。
为了你打嗝打很严重，就当吃辣都觉得还好。结果竟然败在这一根辣椒上。哦，猪脚很好吃。他们喝那一家嘛，完美店的这一家呢，他们也有。我觉得刚刚那一家的淡雅的味道，跟它的那个进入烤箱之后的层次感稍微好一点，难怪那会是店，然后很大。这整个跟腊肉拌酱一样，咸比较多，麻辣霸主还是这个。目前为止这一趟这间店的水准很高，然后还有消费也不贵，好吃，推给大家。漂亮，要来游船聊。OK， 那我这次没有订任何的铺友，所以我就随便路上找。当然呢，在路边讲价就看你要不要讲了。我是觉得还好，因为搭一艘船一次有，我刚刚有喊14万，有喊15万。那如果你加一个水灯是5万，一点点小贵嘛，一点点。那他就是会做，他就是跟我做到，他来找其他人一起进来。的不郑重的呼吁，千万不要搭那种就是有发电机的船，请搭这种手摇的手薅船，因为你搭那个船，但你是放水灯，它就带你往惠安驿江那边去，可是那边呢，其实两岸是没有什么灯火的，很虚，很空虚，然后就带你到那个比较湖的中央，让你在那边把人丢下去就丢下去而已，他也不管你，放完之后就回来了，所以他不会走到这里来。不会走到这个最漂亮的地方，所以你没办法跟大家一起在这个河道上面拍照。那这边可以放水灯呢，也可以，所以你就直接找这附近的船家，他说你要手摇的这种，不是饮料，就是双手万能的船。刚刚的那个游船是这次来惠安最虚的行程，超级虚啊，不推，超不推。可以这样放水灯。这边也可以拍灯笼完美照，它都帮你调好了，不好弄成这样子。这样子呢，拍一次照片10万块，10万块。13块左右，让你拍到爽，可以啦，划算哦。螺肉，这是烤猪肉，哦也是。刚刚的按摩很便宜，他们这边很多的 Happy Hour， 他们 Happy Hour 其实越晚越 Happy， 大概是9点之后呢，因为他们可能大家都快打烊了。陆续就会寄出比较便宜的优惠，有些然后按1个小时的 Full Massage 10万30分钟，很便宜啦。那今天按了一个是1小时的全身按摩，只要30万，划算吧？因为我刚刚路过这间酒吧，我就觉得很喜欢。那很像法国的那个建筑感觉，在河边。本来没有人想喝的，我看到它现在 Happy Hour， buy one get one free， 我就买了。它可以红酒13万9千一杯。那如果2杯的话，1杯才6万多块，其实蛮便宜的。然后我买了2杯调酒，就是你任选一个 soft drink， 任选一个你想要搭配的蓝酒啊，这些特价都可以，就是自己配。真的，好恐怖哦，好诡异。宁静的河岸边，宁静的河岸边，一间大夜店。惠安真的非常的好玩，还有很多非常值得你去发掘与体验的文化旅程。之后会再分享一进必去的美餐圣地，还有非常私房的普拉姆酒庄，继续跟着友博玩就对了。同样的，咖喱这支影片就按赞订阅，分享给你要一起去的旅伴，更要追踪我的 IG 啦。越南土语系列，我们下集再会喽。